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想早点见你啊。你打火机挺漂亮的。还可以。你的呀？借我看看呗。There's a hockey game tonight. Too many people in cars on the streets. Do you two want to get out here and walk, or do you want me to drive around the area? 要不我们就在这儿下吧。如果绕路的话，积雪太多也不太好走。Yeah. Here's good. Cheers.
还挺流行冰球比赛的。对，全民的娱乐活动。Sorry, we just won! We won! I am so sorry! Yeah, no! Yeah! 他们太高兴了，能吓到你吗？他们像过节一样。我们是等一下再走吗？行，或者要不咱们就在附近那边找一家店吃吧。走吧。我进去吗？那个，杨哥，我介绍一下，这是我亲哥，我叫穆小天，他叫穆小东。不像你的作风啊，不是都一直一路扣到这里吗？屋子里太热，自己解开的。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跟我打一架呢。你说不准。洗把脸吗？等我一下。用不着这么客套。没跟你客套。坐了一路车脖子疼，要抹个药。你要是有事找我，就等着。扶着呢。吃饭了吗？那什么，哥，我有点累了，我先回房间眯一会儿啊，你们聊啊。我有东西落你房间了。你进屋了，我怎么办呀？应该没事吧？俩大老爷们儿也不至于在屋里打起来。他要在外面打，你就别管了，反正也打不死吧。打不死，不行，在外面打起来更麻烦。那万一有人看见报警了，被警察抓起来了怎么办呀？也对啊，那还是在屋里打。哎，那不这样，一会儿万一动起手了，我就冲出去抱着咱哥就哭，你趁咱哥懵的时候拉着杨哥就跑。为了杨哥，我舍得一身光。看看看看。英国，怎么了，哥？把门关上。哦，嗯。想说什么呀？还让关门？能听见他们说什么？你一个世界冠军，跟我一个无名小卒较什么劲儿？会自嘲了？过去的小傲娇呢？都多大年纪了，还傲娇啊？不聊过去了，故人相见，
吃吃喝喝可以，叙旧的话就免了。好，那聊聊我妹。要不我给外婆打个电话吧？先别惊动外婆吧。嗯。战术不错啊，我又不笨，被我猜对了。孟小冬，你幼不幼稚啊？难得被我抓个把柄，感觉不错。附近有个球房，走两杆，让我试试你有没有这个资格，在这么多追求者里插个队。想跟我打球不用找这么多借口的。约会半天，一会儿见。换个衬衫套上，我不跟穿成这样的人打球。还是这么欠揍，这点倒是没变。好像走了。我看看。好。咱哥走了。走了。我哥没怎么你吧？稍等一下，我再换衣服。哦。换衣服。很久没有为了打球穿这个了。是有点奇怪吗？不，没有，领子没折好。好了。你哥约我打2局，你要是想看的话，过来看2眼；要是不想看，就在公寓里等着。